医美股今年上半年集体大爆发，大家最熟悉的医思健康和完美医疗分别爆升一至两倍。来到下半年，内地医美龙头爱美客亦都加入战团来香港上市，有望成为第一间 A 加 H 上市的医美公司，市值比起本地将大超过十倍，总市值超过1400亿人民币，被誉为医美茅台。爱美客去年九月登陆 A 股创业板，上市第一日已经大升 1.8 倍，之后股价就好似坐火箭咁，股价曾经高达1300蚊人民币水平，是 A 股市场罕有的千元股，亦都是仅次于贵州茅台的第二高价股。但去到二月尾起，股价进入调整，加上公司超豪分红，一度引起深交所关注，令到股价腰斩。对于今次来香港上市，市场难免会质疑，为什么等钱使，之前仍然要超豪分红呢？爱美客在2004年成立，主要研发和生产生物医用软组织修复材料，位于整个医美产业链的上游，产品主要直供美容院。爱美客在招股文件说，自己是最早在内地开展医疗美容生物医用材料自主研发的公司，旗下有六款医疗美容产品商业化，简单来说全部都是玻尿酸产品，有长效的，有无痛的，也都有针对女性颈纹的。有分析说它的估值远高于同行，但是产品结构单一，而且收入和净利润都不算特别高，难以撑起千亿市值。近三年，爱美客的收入由2018年的3亿2000万人民币增加超过一倍，去到2020年的7亿人民币，净利润亦都增加超过三倍，去到4亿3000万人民币。至于在后疫情的2021年首季，收入按年增长两倍，有接近2亿6000万人民币，净利润按年增长近三倍，有1亿7000万人民币。虽然增速显著，不过和同样是千亿市值的企业相比，人家每年收入闲闲地都过千亿，净利润亦都数以百亿甚至是千亿起跳，爱美客的市值和财务表现的确不成比例。不过如果看埋毛利率，爱美客一啲都不输蚀，今年首季已经推高去到92%，相较主要对手浩海生物科技的75%和华熙生物的81%都要高。而報告亦都話，內地醫美行業正係快速發展。喺2019年，每1000人嘅醫療美容治療次數，中國只有大約17次，遠低於整容大國韓國嘅91次。美國、巴西、日本都有大約30至50次，有巨大嘅增長潛力。按服務收入計，2020年中國醫療美容市場規模是1500億人民幣，預計去到2025年將會達到3500億人民幣，去到2030年將會超越6500億人民幣。報告亦都話，無論是按銷量或者銷售額計，愛美客在去年都是中國最大的基於透明質酸的皮膚填充劑供應商。按销量计，市场份额达到27.2%，相信这个就是市场肯比这么高估值的主要原因。爱美客抢占了一条好赛道，同时亦都面对不少的竞争，以及近期大家最关注的监管问题。招股文件表明，监管机制不断演变，公司可能会随时受到新的或者是更加严格的法规约束，有机会对业务、经营业绩和财务状况产生不利影响。